Hello， 崔友们，哎呀，好久不见啊，哎，又发财了，哎呀，最近是比较忙啊，有点不好意思啊，实在不好意思拖更这么久啊，哎呀，首先一点就是因为在搞工作室啊，然后第二点是那个剪辑啊，回老家了，家里面出了点事情啊，所以最近很久没有更新视频啊，实在不好意思各位，哎呀，今天给大家恶补一下呀、啊，这个崔友，你看这个快递单都没了，已经。这放太久了，放太久了，还有一堆还没有切啊！今天就给它恶补一下，赶紧给它切完啊！哎呀，你看我们这宝刀都不行了，宝刀都坏了，没石头了，就随便拿个石头开始。我们看一下宝藏啊，这个哇，发财啊，静待发财。哦，这有这啥呀？发大财了，哦。哇，这个皮壳不错呀！哎呀，今天这个，哇，这个包浆皮啊，水泥皮啊，可以啊！我没想到真发财了。哎，总之还可以啊，没有手电啊，用手机先将就一下啊。哇，这个看起来不错呀，这皮壳啊，很紧啊。这边好像变肿了一点。哇，这个有搞头，有搞头，有搞头！这没想到随口发说一句发财，没想到真发财了，这有点不可思议啊，这个。那真的是不可思议啊！我的天哪！来来来来来，我们先看下一块啊！哇，崔友，你这寄了个煤炭过来吧？崔友，你这不是后山矿山上面挖的、啊、哥？哦，这是真正黑石头啊！那掉不掉颜色？我感觉跟假的一样，这都是糖水啊！哇，好多糖水啊！那我们就直接了，直接开搞了，直接上班呗。这个我大哥寄过来，寄好久了啊，我们赶紧给他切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发财啊！来，发财发财！来，弹幕走起来啊！发财走起来，发财滚起来啊！总不错哦，哇，崔友，这回真发财了哦，哇，大涨啊，崔友，再切一点，再切一点，再切一点。哇，发大财！哦，这个真可以哦，这个，因为这切机太小了，可能切不开，但总还是画的不错的啊。晶体会略微粗一点、啊、那我们就继续第二块啊。哦，我们等会联系一下翠友啊。继续第二块。哇、哦，这个估计凉凉啊，这个估计百分百凉凉啊。哎呀，翠友凉了呀，翠友。啊，哎呀，喜提老油青一块啊！哎呀，那就下班了呀，有点快呀，这视频水的有点厉害啊，有点水啊，太水了。哎，我们仔细研究一下这两个啊。哎呀，这远看像没人。哎呀，近看像凤姐，这远看像西施，近看像凤姐。但是它这个皮壳是真的不错啊，我们不确定它是这边怎么样，这个到时候就应该干得到，因为这切机实在太小了，不是很好切啊。但基本会怎么说呢？还是会普通一点啊。哎，主食的话还是凉凉啊，凉得多啊。想长的话估计是比较难啊。那我们就。下一期吧，再切一下吧。